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张歪整天的博格站长。我们今天来讲 Excel 工具教学哈。好，如何利用 Excel 做到合并列印功能哈？那一般人合并列印最先看到就是 Word 跟 Excel 的合并。那如果你是 Excel 跟 Excel 合并，好像就无解。那因为看到有些有这个需求，说写这次程式哈，那我看一下。好，就是如果你今天的是合并，已经有下公式，然后要去找出成绩的。好，像这种，然后我们接下来翻译程式啊，这边翻译就跟这个也是一样的，点这个，好像可以下载哈，这个，然后先把它另存起来下载，叫 score 点 .xls， 然后再下载这个主程式，然后直接等个10秒。啊，一样把它存起来，存到一样的目录位置哈，好下载。好，那你去先打开 Score 哈。好，先启用编辑哈。好，这边会有明细的。个人分数的明细，好 ，A 君、B 君这有学号，那把它全部，总共有这几个哈，那我就这几个学校都扣起来，这几个学校是我要扣的 ，A、B、C、D、F、G 哈，应该就这几个而已哈，复制，然后它会自己把这个填进来，所以我们先开一下 Fill， 这个填满的这一个，好，那。预设就是 score 点 .xls， 那你可以改哈。然后这是合并栏位，你要合并的储存格的名称可以自己处理在这边。那这边是合并的栏位，贴过来。然后你合并的栏位储存也可以储存不一样的名字。好，页首页尾。好，当你开始合并，它就帮你做合并了。好，那个档案先关掉，它会直接再开一次。哦，你也可以直接印出去哈，就有流水号，或者可以直接列印哈。那看一下这边下载，这边就 score 1 score 2，然后就会把它的填进来。1592是第二笔。1592是第二笔，那1003是第三笔。好，这边的分数就会根据个人明细去抓出来，你可以把这个隐藏。好，就这样。好，那这还蛮好用的，就对你要列印合并列印有很多有像套公式的，那你不能在 Word 用，只能这样用。好，就讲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